乔尼这肩膀硬的，真的是老了。是没？我这回也算试过一回了，我一定会收心，好好跟你过日子，请你相信我好吗，四妹？陈刚，我有话跟你说。以前啊，我总是把自己觉得好的、自己喜欢的，通通都给你，也不管你喜不喜欢、想不想要，全部都塞给你，也把我自己搞得好累。就像我大哥说的，这就叫自轻自贱。可是我不想要再讲。这不是我从西藏寄给你的信吗？嗯，我不想要了，还给你吧。干嘛呀？你病才刚好，你哭什么啊？你怎么还像个小孩一样，一难过就哭哭啼啼的，让人心疼。你这样，我好像就看到了当时那个年轻又好看的人，让我嫁了一回。掏心掏肺了许多年，真傻。不过也值得。我还是觉得我赚了。不值。拜托你相信我。我一定会给你们很多的保证。还有巧巧。齐晨刚。我也算陪你出生入死过一回了吧。你还想要跟我过吗？可是我不想了。